这两天主要是有特别多的热心网友提供了特别多的方法，也有推着我的，导致我呢现在晕头转向，做出了一些不好的一些训猫举动，我也急功近利，着急了。当初在抓它的时候，我也是第一次抓猫，只是单纯的看着它好看，也不想让它在外面流浪，很简单，就想把它收下，没有去想那些乱七八糟的事情。如果说抓回来这么难训，我可能当时也不会去抓它，我又不知道。那抓回来了之后，那我就要负责啊，不能随便把它丢掉的。这两天我也是有点着急，精神失常，看你们的评论晕头转向，急功近利了。我其实本来的初衷就是慢慢的去感化它，结果把它拍成视频传上来之后，这个性质啊，或者说是接触到一些评论，我就慢慢的迷失了方向，导致我做了一些不应该做的事情，可能反而会让这只猫产生一些负面的想法和情绪，大概就这样子。后面我会按照我自己的节奏慢慢的去感化，总有一天它也会被感化的。这是我昨天跟它相处的时光，我们之间的距离不超过50厘米，挺好的，慢慢来吧。